我们从来没有关心过平常呼吸该吸多少空气，应该在意这件事吗？当然要在意。医学上有种症状叫过度换气症候群，所谓过度换气，就是平常的呼吸量太多了。有相关数据吗？早在几十年前，医学院的生理课本就有了。平常健康人类的呼吸量大约是每分钟8000毫升，有慢性疾病的患者，平均呼吸量更高达每分钟14000毫升。重点是，我们需要多少呢？答案是每分钟1250毫升。没错，您没看错，每分钟1250毫升就够了。所以每个人在日常生活都处于慢性过度呼吸状态，8000毫升或14000毫升的呼吸量是基本需求的5倍甚至10倍以上。那么过度呼吸有哪些现象呢？想知道更多，欢迎加入YouTube频道，疗愈身心的勇气。每周3晚上7点由林彦章医师一言的直播节目，如有需要可线上讨论。